消防队派出潜水人员到下巴仙储水站下水搜救。原来有专业技工不幸落水，消防局接获讯息，派出潜水员不停的打捞，但历经三小时，打捞到的却已是技工的遗体。一部分的大体是在那个立管的下方的叶片处寻找到他的大体，那目前我们已经在做第三度的整个搜索。由于台风带来的强烈风雨，造成北投区的下巴仙抽水站水质污染数据有问题。中午12:20，台北市水利处一名勤信技工进行了勤务作业，12:50同仁却找不到他，拨打电话也没人接。下午4点通报警消协寻，晚上6点寻获其男的遗体，但亦是尸首分离惨死。死亡原因疑似清淤过程当中，有枯枝卡在捞污机上，勤信技工前往排除，却不小心跌落1.9公尺的抽水井溺毙。一旁家属到现场不断高喊技工的名字。其实勤信男子在抽水站工作已有10多年，脸书大头照还放上了自己与前总统马英九的合照，最后公开 po 文是6月的端午节，还写说大儿子毕业6年，现在也娶了在移民署上班的乖巧媳妇儿，如今和家人天人永隔，让人鼻酸。勤信技工的离开让家人都难以接受，而台北市长柯文哲也将与家属联系状况，再决定探视家属时间。记者黄嘉伟、关妮，台北报道。